are my sunshine, my only sunshine. You make me happy when skies are gray. You'll never know, dear, how much I love you. Please don't take my sunshine away. The other night, dear. Hello.今天来泡温泉，好舒服，真的真的。此时的齐哥正忙着展示肌肉，已经忽略了旁边的浩珠。不过我这边移一点好吗？好好好，忙着展示肌肉去了。虽然我也没有多少肌肉，不过还好。舒服，天哪，温泉泡的，一点都不冷了，你真的。感觉怎么样？感觉浑身都充满了劲儿。啊，浩珠被煮当了。我们要试试红酒池吗？红酒池你干嘛要抱成这个样子啊？非礼。谁要非礼你啊？哇，我们现在这个泡的是这个红酒池，真的有红酒的味道。然后现在这个温度是42度，好舒服。是不是？感觉也是。你笑什么笑？也是舒服。感觉怎么样？挺好，挺好是多好。Are you OK？ 如果你在我旁边就更好。真的吗？那我过来喽。过来。呜、哦。哇，看我的腿，这样看起来好细。你的腿也细。哦，太舒服了，果然冬天泡温泉真的是一个明智的选择，舒服养生。来，现在看一下这个色彩，这边是被那个红酒池泡过的，然后这边是白的，特别的红。哦，天哪，好有静，好有意境啊。单人池的温度比较低，我们只待了一会儿就走了。好猪，舒服吗？刚刚你可能先修炼的时候。修炼前是这个样子吗？我们现在换到另外一个浴池来了，这个才41度，感觉今天真的是来对地方了。你倒是出来啊！找不到了。这地方池子还是蛮多的，然后玩的东西还可以。已经蒸出汗了，你看这里都是汗水。我们还没去汗蒸室呢。我不想汗蒸了，好热呀，不太习惯特别热的那种感觉，啊。等会儿，这是什么？冰雪世界白啤酒。冰雪世界吗？哇！我们吃多了吗？我们不是来泡温泉的吗？为什么要到一个冰冷的房间里来？这都是真冰啊！可以打雪球吗？你还想打雪球？你还想打雪仗？你在逗我？我们真的是打雪球吗？要来打雪球吗？你确定？靠！别来啊！来啊！是不是？啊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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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话好说，有话好说。怎么，牢笼里的猪吗？我想起那个表情包了。他还在那放我出去。好，这是今天晚上的晚餐，今晚的晚餐。哎，肉质不错啊，白白嫩嫩的。这个打开。现在我们到了休息区，吃点水果。喂猪，喂猪。嗯。干嘛？中毒了。中毒了？你抠的什么东西啊？不知道。是猪吗？哇，这样显得我头好小，你看。
你的头突然变得好大，像个大头爸爸。当然，要让猪开心，还是要有肉吃。于是，果不其然，这个猪又开始吃了。必须要有吃的东西才会开心。要不要？一点。好烫啊！请尽情想象我被烫到模糊的样子。这个太顶了吧，这个鸡。很疼吗？哇，还好其实。这是干嘛的？按摩脚的吗？哇，你不疼吗？我走几步都好疼啊。你是怎么在上面走那么多步的？可能是我比你重吧。好疼啊。开心的像一个小傻子。你怎么不说如果这个是钱就好了？你居然只是想要雪花。既然要幻想，为什么不幻想一个厉害点的？啊，没有了。这个猪，既然要幻想，为什么只幻想这些都是雪花？你幻想全都是钻石多好。哦，最好。你是猪吗？你会开吗？啊？你会开吗？废话。是吗？你在干什么？你被超过了。好了，他翻车了，我们的温泉之旅到此结束。